强争夺战大幕开启，6强学员2组队，同台飙歌，迎接一场严酷的考验。就不管选谁都很难受，但是其实这种心理建设，就昨天甚至更往前就已经做好了，就是规则嘛。可能甚至我打算的最坏的就是我自己是那个唱不了第2轮歌的人，所以没办法，就一定会有这个人。我觉得就是还是像周董昨天跟我们吃饭时候说的，就是每个人都是最棒的。明天我们会面临一个 PK， 组内的 PK， 但是我要跟大家说的是，不要紧张哦。我希望你们的表现可以让我觉得哇很骄傲，好不好？好，原这样，每个人在我心中都是第1名，地表最狂，永远最强。来，加油加油啊！真的是最棒，我也是这么觉得。我觉得我们组每一个人都很强，所以谁上谁下，那就是看今天的表现，得失心不能太重。比赛结果是一时的，那大家作品是永恒的，对，会一直流传下去。